哎，各位同仁哈，大家早。嘿，这个出席委员已经达到法定人数哈，那现在开会，请议事人员宣读报告事项。依本院第十届第六会期各委员会召集委员选举时间及地点表，业经本院第十届第六会期第一次会议决定照案通过在案。二、宣读本会期本会召集委员选举人名册：一号李坤哲委员，二号刘兆豪委员，三号陈树月委员，四号林俊信委员，五号赵正宇委员，六号许志杰委员，七号刘世芳委员，八号蔡逸瑜委员，九号陈雪生委员，十号许淑华委员，十一号傅坤奇委员，十二号洪孟凯委员，十三号鲁明哲委员，十四号陈娇华委员。宣读完毕。我们现在进行选举事项哈，选举本会期本会召集委员，依立法院各委员会召集委员的选举办法，经各党团书面同意，以推选方式进行。那现在请议事人员宣读各党团之同意书。推举书：本院民进党党团推举刘世芳委员为第十届第六会期交通委员会召集委员，民主进步党立法院党团之依据立法院各委员会召集委员选举办法第五条，本党团推举鲁明哲委员为第十届第六会期交通委员会召集委员，中国国民党立法院党团。本院时代力量立法院党团推选民进党刘世芳委员与国民党鲁明哲委员为立法院第十届第六会期交通委员会召集委员，时代力量立法院党团。宣读完毕。好，请问各位委员对以上宣读有没有异议？好，如果没有异议就通过。那现在我们宣告推选的结果哈。刘委员世芳及卢委员明哲当选本会期本会召集委员。来，谢谢。那今日议程已经进行完毕，现在散会。谢谢。跟卢委员两个人，他们要照个相啊。卢委员，你要稍后一下，我要跟你讲一下。